好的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当阳的长坂坡第一家肥肠啊，我们现在来吃第一家肥肠啊，也不知道第二家在哪儿啊，反正我们先来到第一家，可能也就只有这么一家啊，哦，也有可能啊。肥肠第一家就是当阳的第一家肥肠火锅店，在当地有20年的历史。那像这个20年前大概一锅多少钱？那会儿肥肠？那个时候65啊，那现在等于说翻了一倍哈。啊，翻了一倍，因为猪肉什么都涨价了。看看这个肥肠，就是入口是先是粉糯，然后吃的是越吃越有嚼劲，就是软烂又富有弹性的肥肠。这一锅呢，就是推荐3-4个人点的，就是一个小锅，120。以前是100块钱，然后现在猪肉涨价了，就是略微上涨了20块钱。它的这个口味的特色就是放了很多的这种青藤椒、这种花椒和辣椒的口味在里面，藤椒味非常重。你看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姜吗？还是什么？还吃姜是吧？它就是正常的调味料哦。它的调料给了非常足这一盘儿，然后看这个肥肠处理的非常干净，吃不着这个肥肠的脏气的那种味道，怪味。嗯，吃了。肥肠锅呢是配的当地的是一份的这个配菜。有当地的米豆腐，然后还有米豆腐、豆皮和豆芽，青菜就是免费的，还有当地当阳人非常喜欢吃的小泡菜，再加上米饭都是免费的。基本上人少的话点一个锅，再加上这些配菜就足够了。这一道呢是当阳特色的，叫做豆饼肉丝，就是这种绿豆面做成的饼，把它切成片状，然后跟白菜啊、肉丝啊、蒜苗在一起炒的，尝一下。嗯，这家有豆瓣酱吧？对。嗯，但是当阳人很喜欢吃豆瓣酱，就锅场鸡啊，平常那些火锅里面都喜欢放豆瓣酱。颜色会很好。嗯，对。炒出来的话，就是那种很寡淡。对，就是炒出来的话，颜色会非常红润，不是很寡淡。然后这肉丝也都是大块的。它这个肥肠就看得出来是很新鲜的，感觉不错。有没有和我一样超级喜欢吃肥肠的？然后有句话好像说的是，喜欢吃肥肠的女生就不矫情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开始吃了，来点米饭。对，它这个就是。口味是非常的香辣的那种口感，红油汤底，这一锅就食欲满满，然后配米饭吃，这个就是对当地的这个米豆腐，哦。豆腐，把它煮进去，这个是越煮越入味儿，然后可以下一些涮一些配菜吃。给你们煮几块尝一下。嘟嘟嘟嘟，看我这个筷子啊，上面就是已经沾上了，沾满了这个红油。哒哒，还给的挺多的，这个，非常实在，满满一盆。它这个是要煮到什么程度就可以吃了？
生吃也可以，基本上生的也可以吃、哦、但是就是煮的久一点的话会更入味儿嘛，对，看吃起来味道会更这个我喜欢煮的那种，就是吃完了只剩汤底的时候再来捞这个米豆腐、哦、然后只剩汤底的时候再吃这个豆腐吸了这个汤汁的精华，尝一个这个。我这吃了一个就是米豆腐的原味，这个口感非常软糯，有那个米的清香，嗯，好特别呀、啊！这个肥肠加米豆腐，嗯，就是你们家招不招土地什么的呀？哦，我们这是家族性的农民吧，也家族性的，家族性的。哦，不外吃哈。OK， 现在已经吃完了，我能出来点评一下。我们是四个人点了一个小锅的，嗯，这家肥肠呢，整体来说呢，味道还是很推荐的，软糯又不失嚼有嚼劲儿，然后它的清洁度、性价比呢都是很高的。如果刚好来丹阳玩的朋友呢，推荐来这里尝一下。好啦，我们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啦，记得给我三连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 very much. 只有是需要人物，更需要一个人来点亮心中。哇，好美啊，这边快到了，快到了。来到当阳的话一定要来一下玉屏，本路的沿途的风景的话是蛮不错的啊。其实刚才去就是当阳这边一个关林庙去看了一下，票有点贵，没进去啊。现在去就是长坂坡公园看一下，免费的地方一定要去打卡一下。想起首歌的，少操不啰嗦，一心要拿荆州用，是吧？那前面有个长坂坡哈。赵总咋没被他走？他抱，应该是抱在怀里的吧？没有，抱孩子怎么打仗？他历史是搞了一个单手抱孩子，单手吃。不，搞了一个什么捆在胸前，搞他那个战袍啊，什么撕下来？以前不都搞披风嘛，是吧？也扯了，然后捆在胸前，然后就七进七出。